三称本师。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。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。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。好，请帮掌，请掀开讲义，弘誓探究讲义，389页。八湖二这边，那这个是接续前面上一页九，上一页第一行，从不即不离，如幻如化来理解缘起的深意。那前面不即不离的缘起已经讲过了，那现在就从如幻如化来理解八部缘起。好，所以瓜无二讲不能依世俗的一般的讲法、一般的说法、一般的方式来理解有无生灭。一般认为的世俗认为的有就是有嘛，无就是没有嘛，生就是生，灭就是灭，有一个实在的有无，有一个实在的生跟灭。那佛法讲的缘起，八部缘起呢，是应该从如幻如化这样子的一个观点来理解这八部，就八部缘起。这边就举观十二因缘品。那观十二因缘品在第几品？第26品嘛。那26品是属于四圣谛当中的哪一个？苦集灭道的哪一个？苦地还是集地，还是灭地，还是道地呢？之前不是有上过中论？灭嘛，还是道？应该是道地吧。因为26、27两品，最后两品不就是道地吗？苦集灭道，是不是？那往前18品到25品是灭地嘛？那他这是26品，26跟27都是属于道地，苦灭之道嘛。那灭地的话，就是有八品。那极地的话有12品，从第6品到第几品？第17品嘛。那苦地呢？苦地哪3品？还有没有印象？不就是3、4、5吗？就是总观之后最开头的那3品，有没有？观6情品，观5因品，观6种品，是不是？那是苦地嘛？接着极地、灭地、道地这样拍下来，所以这一品是属于道地，四地当中的道地。那它这个道地啊，虽然是科判是道地啊，但是它也说明了五蕴。就是苦，它的集跟灭，就是说他也谈到流转的因啊，跟如何还灭这样子。这同时提到流转跟还灭，流转是属于集嘛，那还灭就灭，
哦，所以这边就讲，说明苦因就是运嘛，它的起与灭之外呢，那有导师又举了其他三品，包括第八品的观作者品，第23品的观颠倒品。哦，脚注71是，他是写观颠倒品第20，是不是？把那个20改为23，是23品，不是20品。那角注72是观邪见品，27嘛，这个没问题。那么怎么看出观12因缘品？他有提到苦因的集跟苦因的灭呢？有没有？在角注69，不是把整个这一品的偈颂全部列出来？这一品总共几个偈颂？9个偈颂嘛，有没有？众生痴所缚，为后起三行。以起是行故，随行堕六趣，这是第一个偈颂嘛，就是九之一。那这样一直排下来，就是到九之九，有没有？最后一个偈颂，以是是灭故，是是则不生。这个偈颂，第9个偈颂。所以苦因的集是到哪里？是到第8个偈颂，有没有？第8个偈颂前2句，是谓为生死诸行之根本，是不是到这里？从第一个偈颂到第8个偈颂的前2句，就是苦因的集啦。那么第8个偈颂的后2句呢？那加上最后一个偈颂，那是苦因的灭，有没有？是不是？第8个偈颂最后2句不是这样讲吗？无明者所造，智者所不为嘛。有智慧人，他就不，就是要斩断这个流转，那当然是从无明这边开始，是不是？从无明断，那后面不是就跟着断？无明断行识，名色六入畜生爱取有生，这就跟着断的啊，生也断，那就没有老死了。所以第9个偈颂最后2句怎么讲？但是苦因聚，如是而正灭，有没有？那不是讲苦因的灭吗？就是还灭门嘛。这样子，所以还灭的部分就是有一个半偈颂，那前面7个半偈颂是苦因的集，就是流转门呐、啊，这样子，想了解吗？是不是？有没有？我们可以把这个12缘起的这12支，可以把它圈起来嘛？第一个偈颂。众生痴，不就无明吗？为后起三行，就行业嘛，是不是？可以把这个痴圈起来，然后三行的行圈起来。那接着第二个偈颂，以诸行因缘是受六道生嘛，有没有？是不是道是？无明行是。那接着，已有是着故，增长于名色，有没有？这名色可以圈起来。名色增长故，因而生六入，有没有？六入六处嘛，这六根，情尘是和合而生于六处，有没有？六入处，接着就处啊，这处就是指六处啊，是不是？就是。
眼是为缘所生处，耳是为缘所生处，一直到意是为缘所生处嘛，是不是？那眼是那就包括，那怎么会有是呢？那当然是根尘相接，根尘才会有是嘛，是不是？那根尘是和合呢，就有处嘛，有认识的作用啊。这个处是认识的作用，接触的这个处 好，第四个偈颂：因于六处故，即生于三受。处之后受嘛，就苦乐，不苦不乐受嘛。以因三受故而生于可爱，处受爱，是不是？是不是就爱了？然后因爱有是取，有没有？爱取有这个取，因取故有有。最后一个字可以圈起来，最后一个有。两个有，后面的第二个有，把它圈起来。若取者不取，则解脱无有。假设不取着，那么。就没有这个有嘛？有这个业就没有这个业，不去取着就没有这个业。从有而有生，有没有这个生可以圈起来？从生而有老死，最后一只嘛，就是老死。那从老死故有后面这一串啊，忧悲苦恼，存大苦聚集嘛。如是等诸事，皆从。生而有，但以是因缘而集大苦因，有没有？是苦因的集，就很清楚了。一个讲苦，苦的集；一个讲苦的灭。苦的集就是苦，苦是怎么来的？它的源头，这样一串过来嘛。那苦的灭，既然可以生起苦，那也可以灭这个苦嘛，是不是？一则缘起法，始故彼嘛，始有故彼有，此生故彼生，也可以此无故彼无，此灭故彼灭啊。这边就是。所以，那么底下中论又举几个偈，三品，先举观作作者品第八，因业有作者，因作者有业，有没有？那么成就这个业。他的道理就是这样子，成业亦如是，更无有于事嘛。就是因为业造业，那才成立这个造业的人嘛。因为有造业的人，才可以说有他所造的业嘛，是不是？我们可以看上面啊，上面就是，那这个是第几个偈颂？你在阿拉伯数字一的前面写什么？12之11，因为这一品观作作者品总共12个偈颂嘛，然后它是第12个偈颂。那这个计算的科判是什么？你看，要看上面才知道，有没有？上面有帮大家列出来，这个投影这边是什么？是正见，显示正见啊，显示这个业，怎么看待这个业？
才是正确的看待，有没有？就是这个集中，第十一个集中，好，那导师怎么解释？就是他人会执着一个实有的作者或者作业嘛，或者实在无没有的作者或作业，那在前面已经破了这个执着。那究竟有没有作者跟作业呢？有没有？大家还记得《阿含经》怎么讲？有业有报，但是无作者受者，是不是？无作业的，那这边，就提到，究竟有没有作者跟作业的问题？假设你说没有，那也是一种邪见嘛，实在没有也是邪见啊。明明缘起就有啊，是不是？啊，不然怎么说这个造业要下地狱，造恶业要下地狱，造善业要可以升人天呢？所以论主讲，作者或者所作的业，它是怎么样？这个很重要。它是相依、相待啊，相互成立，或者，有这种相依相待的关系，它才存在嘛，是不是？相存，因为不管作者也好，或者作业也好，都是离不开因缘啊，没有一个实在自信的作者。或者是一个自信有的业，是不是？怎么会没有业就有这个作业的人，或者没有作业的人就有这个业呢？不会吗？但是在缘起法上，还是假名有，所以叫宛然而有这个假名的相。是还是有啊？这是什么意思呢？作者之所以作者，是因为业而有作者嘛？你没有业，叫什么作业的人呢？是不是？因为这个业的法，才有作业的这个人呢、啊？因为法才有人嘛？人法是不是相待？那不会冒出突然冒出一个法，那这个法是什么什么人是谁去做的呢？一定要人去做嘛。这个人去做这个法，人是作者，法是这个业。那么业之所以是业呢，也是因为有作业的人才产生这个业嘛。因作者而有业啊，所以作者或者作业。那就离不开这个相互关待了，那就是依着相依相待、相互关待的这个法则，而成立作者跟作业，跟这个业了，所做的业嘛，作业的人，还有他所做的业，他是假名，假名有了，或者叫缘起有的这个法则。所以说，离开作者，那业就不可得啊；离开业，那作者也不可得啊。所以论主成立业，那么也包括作业的人嘛，造业的人啊。那他的意涵，他的意义就是这样子，就是这种情况。你谈到业，怎么可以忽略？可以不管这个作业的人呢？
或者你谈到作业的人，势必有所作的业啊。除了这个缘起意之外，更没有其他的事或者理，那可以成立。好，这个是大概的一个这一个偈颂的含义。也就是说，讲到相依相待好了，一般人可能会认为有一个实在的作者，这个作者已经存在了，有一个实在的业，然后再来互相因待，这是一般人的可能会有这种想法，这个已经存在了，已经存在了，再来相互依，相互来相因相待，那这样子是不正确的理解了。而是在这个当下，造业的当下就成立了作者跟业，是不是？就是两个互相因带了。一样啊，就像父母亲啊，父母亲，生小孩的当下，他才叫做父母啊，小孩子都还没有生出来，你怎么就先假设说有一个实在的父母，有一个实在的小孩呢？儿女有没有类似这种情况？好，接着举另外一品，叫观颠倒品。观颠倒品第23这个偈颂，那这个是第几个偈颂？还记得吗？第几个偈颂？第22个偈颂。所以你在阿拉伯数字二的前面就写一个24之22，有没有？就是总共24个偈颂，然后它是第22个偈颂。如是颠倒灭无明，则亦灭。无明灭故，诸行得亦灭。就是说，为什么会有无明烦恼？因为来自于颠倒嘛。那为什么会有颠倒呢？颠倒来自于哪里？来自于他的，来自于自性见，有没有？因为有自信见，因为有自信见，所以有颠倒嘛？有哪4种颠倒？四颠倒，凡夫的4种颠倒。常乐我净嘛，这些是不是？是四种颠倒，还有其他的，最主要的就是，应该是无我认为有一个我啊，是不是？就是自性见。那么有了这个自性见呢，它就会怎么样？就会产生颠倒，有了颠倒会产生什么？戏论嘛，烦恼、无明，所以颠倒灭，应该是说先是破了自性见，那颠倒就灭嘛，那颠倒灭，那无明就跟着灭。所以，无明灭呢？
那后面那一串不就是跟着灭了吗？无明原行嘛，无明灭，那行就跟着灭啊，是不是？观颠倒品。那这个科判是什么？结成烦恼之灭。那这边烦恼就指无明了。所以，任主说颠倒不可得，那不颠倒也不可得。颠倒跟颠不颠倒都不可得。那假设不了解的人会以为不可得是都没有，那不是都没有，只是说他颠倒也是无自性嘛，不颠倒也是无自性的意思。那烦恼它的源头是什么？来自于颠倒。那颠倒。它的源头呢，就是自性见嘛，所以有了自性见，才会取着诸法，那有种种的颠倒，比如说想倒、心倒、见倒，见的颠倒，想的颠倒，心的颠倒，那都是细论啊，都是一种取着，所以这样，那进一步就会产生。烦恼，无明。那假设颠倒的实相能够看清楚，那颠倒就灭了啊。这样了解吗？它是往上这样子来推啊。我们不是要断无明，要断烦恼吗？断这个无明。那你要知道无明的源头是什么？你不知道无明的源头，你还是没办法断嘛，是不是？无明的源头就是颠倒，所以你就了解颠倒它的真实相，它一样是不可得。那能够悟到颠倒这个真实相，那颠倒就灭了嘛。那颠倒灭，当然这个无明烦恼就灭啊，是不是？烦恼当中最根本的不就是无明吗？是不是？烦恼有几种烦恼？主要的有几种？根本烦恼有几种？不是有六根本烦恼？哪六种？哪六种根本烦恼？还记得吗？贪嗔痴慢疑，还有哪一个？见嘛，见烦恼，恶见嘛，是不是？那这个恶见的烦恼又有哪几个？身见、边见、邪见、戒取戒、见取见、戒进取见嘛，是不是？就这些，那这当中最根本的，就在于贪嗔痴当中的痴啦，就无明嘛。所以颠倒灭无明就灭了啊，无明灭，后面行不就跟着灭？身口意就有这些行业嘛，身业、口业、意业等等这些。那行灭，那识灭，识灭名色灭，然后到最后面，生老死不就灭了吗？
所以有没有实在的无明？有没有个实在的无明颠倒吗？假设有一个实在的无明颠倒，那你就没办法灭了，是不是？可见这个不管是颠倒或无明，不是就没有一个实在性呢、啊，它才有办法灭，就是这个意思。所以导师要讲如幻如化之前就，先举这几个偈颂，让我们去思考这个问题。好，阿拉伯数字三，这个是观邪见品27，最后一品。那这一品有几个偈颂？有30个偈颂。那这个偈颂是第八。所以应该怎么标？30之8嘛，是不是？今我不离受，亦不即是受。等于是不即不离。受就是，受又取的意思，或者五蕴当中的受蕴嘛。就是说我，不离开五蕴，也不即是五蕴，我也不即是五蕴，不即不离吧。就是说我跟五蕴的关系就不即不离嘛，或者不依不异，是不是？非无受，非无什么？非无这个我嘛？他不是前面讲我跟受，那这边应该就是。非无受，非无我，此即决定义。这个角注72有提到吗？看导师怎么解释：外人以为我是有实在的自体，这是什么意思？认为有一个。真实的我了，真实的自我。所以讨论到过去有或者没有，那就到这边就没办法谈下去，因为你都已经认定它是实有了，那过去有跟没有就没意义了。就是他说困顿不通。过去有，过去有我，还是过去没有我？那你怎么证明过去有我？大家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？现在你是觉得有一个我吗？现在是有我啊，假设现在是有我，那过去有没有我？你也会认为过去应该也有我啊。是不是？那过去的我跟现在我有没有一样？就算这辈子来看好了，现在的我跟几天前、跟几年前的我怎么会一样呢？是不是？所以就这一期的生命来看，这个我不就是也是无常？您怎么可以说他就是恒常不变的那个我，实在的那个我？就是你认定有个实在的我，真实的我，那应该不变啊。那过去几年跟你现在，我应该一样啊。实际上他已经不一样了啊，是不是？是不是这样？所以讨论过去有或者没有，没有我，那怎么会现在有我呢？所以就会产生一些问题。他不知道我是不离五蕴而存在的，就是说这个我怎么样知道它存在？那要借由五蕴生才知道，
没有离开我一生呢，那去哪边找我呢？是不是？390页这个角度啊，就离了无蕴身，那不可得嘛，找不到有一个我，所以说今我不离无蕴身的受，这个受就是无受因嘛，其实就无蕴的意思了，或者叫无取蕴，受不是有取的意思吗？好。我不离受，然受蕴并不就是我，就是就即嘛，不即是我，所以我跟受的关系，我跟蕴的关系，不是不即不离。所以说，亦不但是受，但是用但嘛，那即也是可以的，因为从这样子来看，应该也是即的意思嘛。先讲不离，然后再讲不急嘛，是不是？或者你先讲不急，再讲不离也可以吗？你不能只有讲不离呀，是不是？或者你不能讲只有讲其中一个啊，因为心经不是两个都是一起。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是指不离，有没有？那色即是空，空即是，是讲即嘛？前面是讲离的部分，这边讲即。好，这就是说五蕴和合而有的我呢，是有缘起的假我。那世俗地上，那当然是可以有啊，确实是可以有。不过就圣意真谛、圣意地来观察自性，它也是了不可得嘛。一切有不等，听说一缘五蕴即我，以为我是主观的形象颠倒。那么所缘的无蕴，所缘的是无蕴的这个法，而不是我。他认为缘的是无蕴的这个法，而不是我了。他认为我有法无嘛，是不是？有部是不是这样主张？法有我无，法是他认为是实有，但是我是无，是不是这样主张？有没有？他不了解缘起，不了解有缘起的假我，所以以为只有五蕴的这个法。那么这个偈颂讲，亦不但是受，不即是不即嘛，也不即是，就是破除他的邪见颠倒、错误的见解。同样的五蕴等缘起的假有，那么说它是空。那这个空也不是没有，但是这个空就是，是很容易让人家觉得没有，没有的意思，会不会这样？会不会这样感觉？有吗？会不会？空，空空如也，不是空空如也的空，是无自性的意思。是说他没有自信，那我们把它称作空。他没有个实在性、恒常不变性、独存性嘛，主宰性，那我们才称作空，不是没有。所以受不离我，但也不即是我，就是受跟我的关系不即不离啊，不依不异嘛。我与受互相依存，不即不离是缘起的，那么也是假有的嘛。所以说，非是无有受，也非是无有我。有没有后面那个无，是不是要接着我？
不过是求他的实体不可得。那你说非是无有我，那不就非无不就有？非无无有受，那不是有受？有没有？不是没有，那就是有啊。不是没有我，或者不是没有受，那不是也有受也有我了吗？后面这两个无，那他都要非，那表示他有受也有我啊。那这个表示什么？所以你要拆开来看呢、啊，他要飞的，他一定是错误的嘛。如果是正确的，他为什么要飞呢？可见这无有受是错的啦。他就没，假设说你认定没有一个实在的受，那也不对啊，是不是？或者你认定一个。没有一个实，没有一个真实的我，没有一个我，没有缘起的我，那也不对啊，是不是？就是说，我跟受假是落入自信的有或无都不对嘛，是不是这样？你应该一般来讲应该是。非受非我才对啊！啊，怎么这样？前面受跟我的前面加个无，其实一样的意思啊。就是说他的有没有最后不是讲吗？他的实体不可得啦。这个实体就是包括了实有跟实无嘛，有没有？实在有跟实在无都不可得啊，所以都要非嘛。比如说花瓶，举花瓶的例子，当然花瓶也是泥土来做的啊，它的材料是泥土嘛，那经过人工去烧啦、去捏啦，才会有这个瓶子，这个花瓶。所以离开的泥土没有花瓶，但是这个泥土所做的花瓶，也不就是。泥土啊，他已经改变了啊，然后各种因缘产生的结果啊，就已经改变了嘛。那么泥土的这个果啊，这个因是花瓶的因嘛？泥土是花瓶的因，那也不离瓶而有泥土，但不就是瓶？就是说。一样是不起不离的意思啦，因跟果之间一样不起不离嘛。因的泥土跟果的这个花瓶，一样是不起不离啦。这样了解哦。好，依因而有的不就是因？但求它的实在性，它的自性是不可得的。那么缘起的基本意，就是性空者所确定的这个因果决定意，缘起就应该这样子来理解。好，这是这一页的四，阿拉伯数字四，那这是以来品，观世谛品嘛。那观世谛品有几个偈颂？有40个偈颂。那这个偈颂是第40个，所以阿拉伯数字的四前面就写一个40之40，前面是总的，就40个。那后面那个40是第40个偈颂。
第四个四十个偈颂怎么讲？是故经中说，若见因缘法，则为能见佛，见苦集灭道嘛。有没有？我们不是讲说见缘起即见法，见法即见佛吗？那这边就有一样，见因缘法，就是能见佛。那也能够见到四圣谛。接着这边讲，中论所显示的成立的一切法，那当然是不离开缘起嘛。所以这一切法是缘起的一切法。那这样子缘起的一切法，它是不能依世俗一般的认知啦，或者一般的讲法去理解它嘛，而是应该怎么样来理解？就是这八部啦，也就是说这我们看到一切事事物这一切法，那它就是应该是这样，它是不生不灭的缘起。或者你说不生的缘起，不灭的缘起，不长的缘起，不断的缘起，不依不异，不来不去的缘起，不出就不去嘛，是不是都可以？这八部缘起，也就是要从即空而如幻如化。缘起有，去理解缘起嘛，理解缘起法。也就是说，这个如幻如化也是怎么样？这不是有个实在的如幻如化？这如幻如化，它是形容不实在嘛？幻化怎么是实在呢？所以不实在的如幻如化，那。我们把它称作空，所以它是即空的，如幻如化。好，这边举几个偈颂啊。一，这边是举哪一品？观三相品第七嘛。那有几个偈颂？35个偈颂。然后这个偈颂是第35个。所以一的前面怎么写？35之35嘛，是不是？好，如幻亦如梦，如甘踏婆尘，所说生住灭，其相亦如是。也就是说，这个生住灭的有为法。它的相状，它的特征就是这样，就前面两句啦，如梦如幻如甘达婆尘，甘达婆尘就是海市蜃楼嘛，有没有？看起来好像有，实际上是没有，幻变化出来的叫幻嘛。不是有幻术吗？就是这些魔术，也叫幻术嘛。哎，看起来好像有，实际上是没有这件事。梦，哎，梦中在做梦的时候好像有啊，梦中碰到一些。危险啊、哦！感到危险的事也会害怕嘛，是不是？哎，醒过来之后哇，发现居然是梦，还好，呵呵，这个危险的事情没有发生。比如说被老虎追，然后我一直追你，好了，哇，你在
梦中是会感到害怕，一定的啊，你也是会有感觉啊。啊，等醒了之后，哇，还好，松了一口气，只是一场梦，还好不是。那我们人生难道就是真实的吗？在迷惑颠倒当中也是梦幻泡影吗？是不是？难道我们现在醒着没有做梦，那就真实吗？你能肯定，现在我们清醒着，哎，可以坐在这边上课，难道就是真实？你会有一种真实感吗？但是当你回想过来说，哎，那也就过去了，一直过去啊，就是一直过去。假设是真实，它应该一直在那边呢，啊。实际上，它就过去，过去，这样一直过去，是不是？所以，不管是梦境，你做梦当中，或者是你清醒好了，你觉得你清醒着，一样，都一样。都是梦幻泡影吗？就是这样，都不真实的意思了。它就是会一直变化，随着因缘一直变，无自性空，是不是？好，接着二呢，它是指观业品，有没有？观业品最后的三个偈颂。是不是？那观业品有33个偈颂，那最后三个偈颂不是就31、32、33？所以阿拉伯数字的二，那三个偈颂你可以标，怎么标？33支31、33支32、33支33。这你标一标，你就知道它大概是。是前面的还是中间的还是后面的计算吗？有没有？好，第31个计算怎么讲？如是尊神通，这个比较长一点，我们下一堂课再继续好了。好，我们先休息一下。好，我们继续哦。好，讲义390页这边，观业品，这三个偈颂，如世尊神通所作变化轮。那么，世尊有神通力吗？他能够，能够做一个变化，做一个化人。那么，这个化人呢，也可以再做下一。另外一个化人，那么第一个化人呢，我们就称作作者，作业的这个人。那么另外的那个化人呢，那称作业，由化人再去做的那个化人嘛，称作业。那第一个化人是作者，那第二个化人叫作业。那不管作者跟业，不就都是化人？诸烦恼及业，作者及果报，皆如幻如梦，如焰亦如想。不管是作业的人，或者所做的业，不管是受报的人，或者所受的果报，那在世俗地当中都有嘛？是不是？所以，论主龙树菩萨就破斥有自信见的作者作业、受者以及所受的果报，那就成立这个业果的正见，业果报嘛，有业就有果报啊，
那跟业果报之间的关系有相关的，那不是造业的人跟受果报的人吗？就是作者跟受者这些。所以就先说明业的真相，最后结论呢，业等等也是如幻如化了。他要做的结论就是，不管是作者所做的业，受者所受的果报，哎，一样都是如幻如化。那这边有讲到神通不是只有佛才有吗？佛弟子这些罗汉的圣者也是有啊。但是从化起化，那这声闻弟子所不能做到的。声闻弟子可能就可以化现第一个化人，那么再由第一个化人化成第二个化人，那就声闻弟子就办不到。那么，由于世尊神通的力量，那做出种种的化人嘛，变化人。那么，由这变化人呢，再变化出来其他的化人，这样子从化起化，就是从第一个化人起第二个化人。乃至第二个化人又再起第三个化人嘛，这样一直下去，从化起化。那这样子就可以说明什么？作者啦，作业的人跟所做的业都一样，是如幻如化，都不真实的。哦，就譬如说，最初世尊，那么。先变化出第一个化人嘛，那这个化人当然是变化的啊。这个变化人，哎，他居然还能够再变化出另外一个化人。那么第一个化人呢，就是比喻这个作者嘛，作业的人。那么由第一个化人所变化出来的第二个化人呢，就是种种的这些嘛。种种的业，种种的化人或者事情，变化的事情，所以是从幻起幻，或者从化起化，就是说从幻的话就可以起，再接着幻化出来，就像梦中梦一样啊。不过梦中梦的情况好像。比较少见啊，你在梦中，那个梦中的你还在做梦，类似这种情况了。所以说，这个梦中已经是不真实的嘛。那由不真实的梦再去做它，做一个梦，那这个梦中梦不是一样是不真实吗？它的源头又不真实了，那以下的不是都不真实的？那个源头要真实，底下才是真实的啊。源头不真实，底下怎么会是真实的呢？是不是？梦我们都知道不真实，那梦中梦，那怎么可能是真实的？更是不真实嘛。啊，所以说，比如说无明爱，他就会去造业嘛。有烦恼是不是会去造业？因为你造业之前要有烦恼啊，没有烦恼，你去怎么去造业呢？业的源头来自于无明烦恼跟爱嘛，爱烦恼跟见烦恼这些。那么这个如幻如化的问题，在经典当中也常常会提到。但是，只有自信、执着自信有的人呢，
他以为所幻化的是假的，但是他认为能够幻化出来的那个人是真的了，就是所幻化的跟能幻化，他认为能幻化的是真实的，才会有所幻化的这个不真实，这样子，就是幻化。被幻化出来的是假嘛？而能够去幻化出这个幻化的人事物啊，他认为能幻化的人是真的，这样子才可以。所以这不是假币意识的这种理论吗？有没有？所以他认为所幻化是虚幻，是假，是没错，但是能够幻化的人。一定要有，要真实，他才会去幻化出一个被他幻化出来的人事物啊，是不是？所以他们这个结论就会产生这个实有，实有一个能幻化的人呢、啊。但是从这个偈颂已经跟你讲了啊，师尊就是可以这样子啊，就以这个比喻了。它可以幻化一个，那由这个所幻化的再去幻化一个，这样子。好，所以不管烦恼业或者作者或者受者或者果报，没有一法是实有自性的，一切都是如幻如梦。如燕如想，燕是什么？杨燕吗？是不是？杨燕是什么？就是水蒸气蒸发上来，好像有，其实是没有。想也是啊。哎，这个空苦回响，这边发出一个声音，哎，那边传来，你在这边喊一声。那个有回音嘛？是不是？那个回音是真实的吗？是真实的吗？也不是真实的吗？如果是这个回音是真实，那应该那边有一个真实的人呢、啊，才会产生这个真实的声音呢、啊，是不是？可见都是比喻这个如幻如梦等等的不真实性嘛、啊。好。幻就是魔术嘛，梦就是梦境，焰就是阳焰。日光照射到一个地方，哎，有一些水汽，那会蒸发，啊，好像有水。哎，有一些鹿就会跑冲过去，它想要喝水，啊，结果跑去那边就没有水。响是鼓响嘛，在深山中，哎，发出一个声音，那边就回响过来，并不是有一个真的人在那里发出声音嘛，是不是？所以这些都不实在，但是又是可见可闻，哎，好像又可以看得到。可以听得到啊，明明你是可以看得到，可以听得到啊，你怎么说？是没有呢？就是比喻无自性空啊，不是没有，而是这个是缘起无自性，缘起有，啊，缘起过了就没有。假设说什么都没有，就不会用这些做比喻了啦。那你应该用死女啊，这样根本就不存在的事情呢、啊。死女就是没办法生育的女人、女众啊。这个女众她没办法生育，那你怎么会有儿呢？没办法生育的女性，居然有小孩，那就。根本没有这件事嘛，
但是这个梦、魇、想等等幻，它是有啊，看得到，也听得到，感觉得到，它是可以见闻觉知啊，但实际上是不真实的，不真实，形容它的不真实。有没有像芭蕉啊？芭蕉不是空，中间是空，或者那个水泡泡，那个中间也是空啊，一碰它就破，一碰就破，是不是？比喻它的不真实。所以以这个梦幻泡影啊，这些比喻什么？无自信，比喻空，那也可以比喻假名有嘛，是不是？就是你见闻觉知的那个部分是叫假名有，不是没有，是如幻有，因缘有，所以这样不就是即有即空的中道吗？这个是世间级的12品，都可以，就是极地了。极地不是有12品吗？是不是从第6品到第17品，有没有？就是12品。那这是最极地的最后一品，17品嘛。所以。就是极地也可以以这3个偈颂作为总结啦。好，底下还有2个偈颂，哦，3个偈颂。阿拉伯数是三，它是。观颠倒品第23，有没有？这边不是观颠倒品是23品啊？那前面那一页怎么写第20呢？就是前面的那个观颠倒品20要改为第23哦。好，那么这一品有24个偈颂，那么这2个偈颂是第8跟第9，所以。色声香味触，前面写一个24之8。如是6种中，这个偈颂前面写一个24之9，那是第8跟第9个偈颂嘛？是不是？色声香味触及法体6种，皆空。那就像什么呢？如阳焰，这个焰就是焰嘛？那焰不就阳焰？那也如梦，也如干大薄尘，就像海市蜃楼一样。看起来好像有，其实是没有。如是6种中，何有净不净呢？你看前面6种就指这6层啊，6层净，色声香味触法不就6层吗？这6层哪有什么净跟不净呢？那么净与不净，犹如幻化，人亦如镜中像。哎，就表象上看起来不是有清净跟不清净，这6层也会让人家感觉清净跟不清净啊，是不是？就像一面镜子，都有沾这个灰尘，那你沾灰尘的镜子怎么看呢？感觉上比较不清净嘛。把这个灰尘把它去掉，把它擦掉，那不就变成清净了？那不管是清净的镜子也好，
或者不清净的镜子也好，那都是幻化的啊，是不是？那清净的镜子能够永远清净吗？不清净就永远不清净吗？也不会嘛，它会随着时空环境一直在变化嘛，是不是？听说好像过几年，过差不多30-50年，我们整个地球啊，这个陆地的风貌，就是说它会变化，因为海平面上升了嘛，所以那个沿岸有没有靠近海的那个岸，就的那个国土，它就会往里面，就是说。比较靠海的那个，有一些地区会泡在海里面，这样子。就是说，乃至有一些国家是低于海平面，有没有？它可能整个就消失了，它整个可能国家都要移居到其他的国家去住。马尔代夫就是有一些小岛啊。对，他可能要想办法，因为海平面一直上升嘛，它上升到一个程度，整个淹没，它没地方住啊，是不是？你总不能住在海底面，你又不是鱼类，所以这个也是一个问题，对吗？所以这个气世界也是一样，它就这样子生住异灭，生住异灭，一直在变化。不要以为我们永远可以这样子，呵呵，安心的住在这个地球上，有没有？像澳洲，他们国土很大嘛，居然森林可以起火，有些奇奇怪怪的原因就火灾，森林火灾，哇，那你看，起那个大火。除了这个树木烧掉之外，你看会死多少生物？一定会有很多生物在那边生存啊！那你一烧，整个都哇，就烧死了啊。那来自游客还是人也会被烧，对不对？会被烧死、烧或者烧伤、受伤等等，那就很可怕。因为大自然的灾害确实是很难以去处理，但是还是有办法了，就是尽量。因为人类的智慧毕竟是蛮高的啊，有没有？然后透过智慧，然后慢慢去想办法减缓这个大自然的这个破坏的力量嘛，是不是？你要拼命拼命砍伐树林呐、啊、森林呐、啊，那就没办法；拼命制造垃圾，拼命制造二氧化碳，那就很麻烦呐、啊。那个冰山可能就很快溶解，到时候不晓得去住哪里。有没有幻化人镜中像？镜中像怎么是实在的呢？实在的话，那个像就一直留在镜里面呢、啊。其实人走了，他就不就没有了。人一进来，东西一放在前面，他就有。幻化人也是一样，你把它幻化，他就有。你不去变这个幻术，这个魔术，那就没有。那它不是真实的嘛？这样子。好，下一页啊，那只有半个偈颂。那这个是观邪见品，就是最后一品嘛。那这个有30个偈颂，那这个这两句是在第22个偈颂，所以你四阿拉伯数字的四前面标一个30-22。有没有？五音常相续，犹如灯火焰，焰就是焰的意思了。
那相续就像灯焰一样，那样的情况，用灯焰来譬喻啦，来形容五蕴怎么是相，怎么相续啦。我们这个五蕴那是不是一直在变化？啊，就像灯焰一样，它燃烧也是前焰，也不是后焰啊，后焰也不是前焰，前焰灭，后面就升起。那这样子一直燃烧，前焰、后焰接续着前焰，这样一直接续下去。那五蕴也是啊，我们今天的五蕴是接续着昨天的、跟前天的、过去的，这样接续过来。那乃至还有寿命的话，你就一直接续到你往生前嘛，是不是？都可以持续到你往生之前，可以这样相续，五蕴常相续。其实这样子相续是无常的相续啦，它不是很常的相续哦，它是无常的相续。那也是叫什么？无我的和合嘛。那五蕴也是要和合，它才会起作用啊，是不是？所以它相续和合，但是又是无常跟无我，有没有？它看起来是相续，但是不是很常的相续哦。它是和合，但也不是，哎，有一个实在的我，有一个实在有五蕴。这个法所合合出来的我，这个假有，这个我不是是实在的我，它是无我。好，缘起的世间法是如幻如化嘛？那出世的涅槃呢，也是如幻如化。你到般若经讲的吗？有一法超过涅槃，那我也说如幻如化，是不是？一切就是如幻如化就对了啦，就一切法无自性，一切法空嘛，包括出世的涅槃都是哦。那你说如幻如化，那我干嘛要去入涅槃得解脱呢？为什么要入无余涅槃？《金刚经》不是叫我们度一切众生入无余涅槃吗？灭度一切众生，是不是？十无有一众生得灭度者，那也要灭度啊。那实际上又没有所教化、所灭度的这个众生，那当然就没有所入的涅槃嘛，好，受诸因缘故，轮转生死中，不受诸因缘，是名为涅槃。受就取着嘛，你对于这个因缘的这个世事物有所取着，那就流转生死啦。而假设不取着这些因缘所幻化的东西的世事物，那就叫涅槃。所以不执着有多重要，但是我们没有证空性，怎么有可能不执着呢？怎么有可能？有没有可能？有没有可能？也是有可能啊，尽量不执着。你可以去控，去管理你的心啊。去调整训练你的心嘛，不要执着啊，是不是？少欲知足啊，不是也是一种不执着？不是说完全的不执着，而是，哎，那个执着的东西，哎，越来越少，越来越少。本来你是执着一百双鞋子，
现在留下十双，那 不就是执着那十双？本来100件衣服，那留下3、5件可以穿就好了，可以交替着穿，那一样执着于那3、5件衣服啊。你那3、5件衣服假设都不见了，你还是会懊恼啊，会觉得难过啊，是不是？就慢慢训练不执着。那当真的空性的时候呢？那就不是问题了嘛。所以，好像戒律里面有提到一件事，他说：“我们不要去跟那个三果已经证得三果的圣者去化缘，因为你跟他化缘到最后，他会一无所有，因为三果已经断了整个欲界的贪，欲贪全部断了。”所以他怎么可能会不给你呢？你跟他化缘什么，他绝对给你什么。所以你不要跟三国人化缘，或者化缘可以要适度啦，或者他什么都可以给你，有没有？就是有人可以做到这样子啊，是不是？就像以前禅宗的大德，他不是。把他所有的身家财产全部拉到那个河里面，湖，对不对？他把那金银财宝全部载到船上，然后往那个河里面丢，是不是？那有些人就说：“为什么？哎，留下这个不是可以救济？”可以做好事啊，可以救济贫困的众生啊，那不是一件好事吗？那这位大德他怎么回答？怎么回答？还记得？好事不如无，好事不如空的意思。好事再怎么样还是有漏法，还是有违法。那你证到空性的话，那无为法、无漏法，那真的是彻底的解脱啊！所以我们不知道人家的境界，我们其实也不需要随便批评人家，是不是？搞不好人家已经证得空性的圣者，你还去批评人家为什么不做好事？是不是？也不需要批评他，他爱怎么做就。他负他的因果，你要怎么讲？你要怎么做？你要自己负因果，是不是？你讲出来的话，做出来的事情，那你要为自己负责啊！不负责，那大家就随便讲、随便做了啊，是不是这样？可以不负因果的话，我就随便去做，随便去讲。就有些大德其实境界，我们是其实看不懂，乃至根本看不到那边呐、啊。比如说，你说虚云老和尚，他是几地菩萨，或者几国的圣人，你也不知道啊。我们谁知道？除非你比他境界高，或许就看得到嘛，应该就可以看得到，是不是？好像还有一位疯疯癫癫的，济公禅师嘛，搞不好他也是圣人啊，是不是？但是他因为喝酒又吃肉，那怎么办？那喝酒吃肉就不能住道场里面了，只好把他赶出去啊。那他实际上的境界我们也不知道啊，那就看着办吧。最好的情况下，最保险的情况下是怎么样？把每个人都看成善知识，看成佛。
那这样万无一失，保证万无一失，有没有常见常不清菩萨就是这样啊？汝等皆当作佛，哇！你们将来一定是佛，我要跟你顶礼，我事先跟你顶礼，可以吧？真是有人不高兴，还牛拿那个石头丢他，啊，他被丢了之后还是。那只是跑远一点，他继续跟你顶礼，是不是？所以这个圣人的境界，有时候这些大菩萨的境界，不是我们所能够想象得到的啦，是不是？有时候外相看起来很邋遢，或者是不是破破烂烂，穿得破破烂烂的。你以为就是很糟糕的一个人，实际上他可能是大菩萨也不一定，或者是正得果位的圣者，都不一定嘛。所以这个培养平等心、清净心是很重要、很重要的啦，这样才能万无一失啦。不然你一不小心你就毁谤圣人，那罪过不是很大？你看不起这个大菩萨，这个圣人，那过失就很大了，是不是这样？那我们就既然是这样，那倒不如看每个人都是佛，每个人都是我们的善知识。有没有佛陀不是看提婆达多是他的大善知识？有没有？他是。逆增上缘，他都要提婆达多都要把佛陀给害死了，有没有推石头要把他压死？有没有要把佛压死？哎，就这么糟糕的人，佛陀居然也帮他受记，受记他将来是哪一尊佛？佛号什么？然后他的国土叫什么？等等，这些是不是？看佛的境界确实跟我们不一样啊！人家要害我们，我们一定是很非常的痛恨嘛，有没有？绝对的啊！因为我们是凡夫，我们绝对跟他拼的，或者跟他吵、跟他打架，是不是？那佛就不一样。所以，我们既然要学佛，就学习这种精神嘛，是不是？做不到10分，做得到1、2分也不错啊，对不对？慢慢来调整，调整自己嘛。所以，这边提到，那这些出世的涅槃，那也是离不开缘起嘛。那既然离不开缘起，涅槃也是缘起，当然无自性不就空？当如幻如化的意思了，不是没有的意思。不管世间法、出世间法，不管生死，不管涅槃，都是缘起，都是无自性。那我们称作空，那它都是如幻如化而有。它的有是如幻如化啦，这样子是最贴切的一个形容了。所以，一样依着此故彼而成立涅槃嘛，依着此故彼的原则成立流转，那也是依着此故彼的幻灭得到涅槃，这叫此无故彼无，此灭故彼灭，就可以成立幻灭的缘起。那么说到如来呢？那如来一般就叫我嘛，就是外道的神我也叫如来了。那就五求门，就是即运即我、离运即我。我在运中，或运在我中，或者这个运是我属于我的，这五个部分来
推求都不可得吗？诶，即运即我不可得，离运即我也不可得。我在运中或运在我中也不可得，或者这个无运属于我也不可得，这样子，五求门嘛。但是也不能说没有啊，不可得不是没有。所以说，邪见深厚者，则说无如来。他这个无如来是断灭见的无啦，实在有一个无的无，实无的无啦。那么这个是在第16个偈颂当中的第13个偈颂，所以你可以写一个16之13。总之涅，如来与涅槃，那么从缘起的八部，我从八部缘起来讲，那当然是觉诸希论，那不可说嘛。如来性空中，那这个是也是观涅槃品哦。79是观如来品。那观涅槃品这个偈颂是16之14开始，那如来过细论而人生细论，而人生喜细论，这个是16之15。那最后一个偈颂，诸法不可得那个偈颂是24之24，有没有它？有观如来品跟观涅槃品这两品，如来性空中是唯一不可。如来当然是超越细论嘛，但是一般的凡夫他会升起细论那最大的细论是什么细论？最大的细论，就自性见啊，应该是无我，你认为有我啊？好，诸法不可得，灭一切细论，一切法，那都是缘起，缘起有，无自性空，那我们把它称作不可得，那这样子就可以灭除一切细论。那呢，有哪两种细论？爱的细论嘛，跟什么见的细论，是不是？那就爱烦恼跟见烦恼。无人亦无处，佛亦无所说。人跟处一样是不可得嘛，那佛也。无所说，佛不是说了45年，那为什么无所说？一样是不可得的意思啦。好，如从八部缘起来说，那如来与涅槃都如幻如化而可说嘛？就是说缘起，就世俗来讲呢，那有。那可说，但是这样子的可说，或者是有，都是如幻如化。那这也跟《大品般若经》所讲的能够相符合。《大品般若经》怎么讲？我说佛道如幻如梦，我说涅槃亦如幻如梦。若当有法胜于涅槃，有一法胜过涅槃。我说亦复如幻如梦。在前面觉诸希论而不可说，不是接着如来性空中是为不可得吗？他的后半句就是如来灭度后分别于。有无，
如来灭度后，你还去妄加分别，哎，有趣，还是无趣？还是一有趣一无趣，非有趣非无趣呢？那么，如来过细论而人生细论，后面还有两句，叫什么？细论破慧眼，世皆不见佛。哎，有了细论，你怎么会有证空性的慧眼呢？那既然没有这个证空性的智慧，那你怎么通达缘起法？证得性空了，那当然就不能见佛。所以如来过细论而人生细论后面加上这两句，细论破慧眼。有细论就没有慧眼了，有慧眼就可以破细论嘛。所以细论当然就破慧眼，世皆不见佛。所以，有没有这边第四节就告一个段落嘛？从不即不离、如幻如化来了解缘起。那前面，龙树菩萨呢，以阿含经的八部缘起。来遮破种种的这些执着嘛，错误的执着。提到缘起的意义，般若经讲所讲的缘起甚深，不依不异、不长不断的缘起等等。缘起是到底是有为还是无为呢？那部派之间就有一些不一样的看法嘛，都可以再复习一下。哎，缘起跟缘生是什么含义？缘生是缘所生嘛，是不是？就是说，缘起跟缘生对着来看，缘起是可以看成理。那缘生可以看成是吗？那假设缘起跟性空对着来看，那性空不是理吗？缘起不就是？有没有？就是说，同样是缘起，那你是跟什么来讨论啊？它会有不一样的一个说明。假设你跟缘生来做讨论，那缘起当然是。不变的理性嘛，缘生是会变的这个事相啊。那你假设跟缘起跟所谓的性空、无自性来讨论的话，哎，缘起不就是缘起相、缘起有？那这不就不像是它这个缘起跟缘生。讨论的那个情况了哦，同样是缘起，看你是跟什么来讲啊，来做讨论呢、啊？怎么样？是不是？就是说，这个缘起可以跨两边嘛？那这个诸法无我，不是也可以跨两边？有没有？就世俗面来看，就有为法来看，哎，你说无我是不是有为？这个无我的有为就诸行无常嘛。那么这个，你把诸法无我当无为的话，那不就涅槃极境？所以。我们一般讲三法印、诸行无常，它一般是叫有为法嘛，这没问题嘛。有为法才是无常啊，无常当然就是有为法的一个特征啊。
但是你说无我，它应该是无为法，是不是？但是你说这个无常是不是也是无我？是不是无常？就是说有为法是不是也是无我？无为法是不是也是无我？一切法都是无我啊。所以，这个无我就你说有为也可以，无为也可以嘛。当你说无我，诸法无我的无我是有为的时候，它指的是世间的诸行无常嘛。当你讲诸法无我是无为法的时候，它指的不就是涅槃寂静吗？有没有？是不是？它等于是跨两边嘛，既是有为，也是无为。那诸行无常就只有为吗？那涅槃寂静也是无，只有是无为啊。你说涅槃寂静怎么是有为呢？是不是无为？是不是？所以同样是无我，或者同样是缘起，你就要看跟什么来做讨论啊，是不是？就像那个性，空性的那个性，那光是这个性，你到底知道他讲的是自性还是理性还是空性？是不是？你要看他的前后文，你才知道这个性他讲的是什么性。他是讲本性，还是讲自性？自有自成，十一常那个自性，是不是？还是空性的那个性，都不一样啊。也就是说你不能一看到这个就只有一种解释，或只有一种定义啦。你一定要看一下前后文在讲什么。前后文你也没有前面，也没有后面，你就断章取义，那就很容易去误解他的意思嘛，他的真实意啊。谢谢。所以这一节也是蛮重要的，龙树的空里面的缘起。想告一个段落，那接着应该进入第三节啊，就中论的中心思想。好，这个部分我们下一堂课再继续。请掀开讲义366页，第四章，第三节。第三节讲的是中论的中心思想。那这边分有几个部分呢？三个部分。龙树中论的根本大意，那就是等于是中论的一个宗旨啦，它的一个宗旨。叫什么？中道的缘起。那下一页，龙树菩萨通过大圣的空义来阐明中道的缘起，也就是说要了解这个中道缘起，那也要透过大圣的空义来了解了，来说明。就是说，这个缘起跟空，它是有一个很密切的关系啦。那你了解缘起，就了解空；那了解空，也了解缘起。那最后有一个结论：依中道的缘起来断除边见、邪见等一切见。想看。一，
中论的根本大义，就是中道的缘起。卦无一，中论的归尽迹。那么中论所要阐明的是什么？当然就是所谓中道的缘起说嘛。他是要讲缘起啦，但是这样的缘起是叫中道的缘起。他用这个中道来说明这个缘起，是中论所要主张的吗？那或者他用八部来形容这个缘起，也可以吗？八部缘起，或中道缘起，或是八部中道都可以吗？中论最初归尽迹就有提到吗？观音圆品第一，前面两个偈颂，不生亦不灭，不长亦不断，不移亦不异，不来亦不出。那不生不灭跟法体有关吗？不长不断跟时间有关，不移不异跟空间有关，不来不出跟运动有关吗？那么这八部呢，从不生不灭一直到不来不出，那都是在怎么样形容缘起吗？人说是因缘善灭诸细论。那么这也可以来形容缘起啦，它是善，这样的缘起是善，这样缘起是可以灭诸细论的缘起，有没有？它除了八部之外，它还有善灭诸细论哦，这一句也可以用来形容缘起哦。我起手礼佛，诸说中第一。我怎么恭敬虔诚的来礼敬佛陀吗？那我所礼敬的佛陀是怎么样？说法师，说法的法师当中是最圣的，是第一的，这样子。诸说法师当中的第一最殊胜的。那诸说中第一也可以说是这样子的缘起法师，佛陀所讲的这些法，佛陀不是讲很多法吗？所讲的这么多法当中最殊胜的也可以啊，这有两种解释。但是如果一角注一刮胡二顺中论，那就是说法师啦，这个诸说中的说就是法师的意思。怎么样？我们看角注一刮胡二顺中论的卷一，不灭亦不生，不断亦不长，不依不异亦不来亦不去。佛以说因缘，就是这个八部缘起。这个因缘指的是八部缘起哦。断诸细论法，是不是可以除掉细论，种种的细论，一切的细论？故我起手礼，说法师中圣。有没有？说法师中圣指的就是佛啊。五体投地的来礼敬说法师中，说法的法师当中最为殊胜的佛陀，对，说法师中圣就对应于诸说中第一嘛，有没有？那大家有没有发现到这个顺中论为什么次序不太一样？
不是不生亦不灭吗？他怎么不灭亦不生？有没有？不是不长亦不断吗？他怎么不断亦不长？那后面四个不次第是可以说一样吗？先讲不依，再讲不依；先讲不来，再讲不去。那不灭亦不生跟不生亦不灭有没有一样？不断亦不长，跟不长亦不断，有没有一样？有没有一样？好像不太一样，又好像一样。长，不要落入常见，也不要落入断见啊！不要落入常跟断这两边啊！不要落入一跟一的这两边。不要落入有一个自信的来去呀、啊，那不灭不，不出，出就是去的意思啦，同意，对，出就是去，你们不是上过中论吗？没有解释到这个出，应该有吧？来出就是来去向嘛，运动不是有一个。这种去跟来的相，去到哪里或者来到哪里，来到这里或去向那里，这样子。那照理说的话，法体的生灭，时间的长短，那他哪一个排在前面，好像也都可以嘛。那既然都可以，但为什么不统一就 不生亦不灭就好了啊？那为什么要不灭亦不生呢？大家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？有没有想过？没有。因为有些中论的版本，或者解释中论的这些注解，他就用。不灭亦不生啊！对啊，我们不生亦不灭，就是罗什大师的译本啊。但是对照其他译本，他就不灭亦不生啊，有没有？那个译本版本要比对一下，你就发现有好几个版本，它就是不灭亦不生啊。不断亦不长，这样子啊。不同在哪是哪个地方？苏老师那这样解释啦，有没有？上面，他说龙树中论观音愿品的第一跟第二颂被当作最前面的一个序嘛，那欧阳靖无编不是编藏药吗？他在编辑当中就会收集好几个版本嘛。译本嘛，那他比对几个译本之后，就写几个字做一个注解。他做什么样注解？此二续诵文顺范本，那么范本就是西藏本啊。他的翻译就是说，缘起不灭等，习细论而即灭，就是灭诸细论的意思嘛，就是。其实习细论而即灭，就是
罗什大师翻译的这一句啦，善灭诸希论，善是即灭，那么灭诸希论就是习希论嘛，有没有？善是即灭的意思哦，善是有极尽安稳即灭的意思。那么其他一本都是不灭不生，就是把不灭放在不生之前。那么这个跟罗什大师不生放在不灭之前，他不是就是刚好颠倒过来，是不一样。对于这件事情，欧阳靖武就引无为论的解释嘛，他直接引用这部论哦。那么无为论他怎么可能是无为这位论师写的论啊，他就依他的名字可能是这样啊，或者是某一位论师他造无为论，好像据说好像龙树菩萨也有造这部论嘛。好，他怎么解释？顺节诵故，破有执故，先说不灭。他就随顺着节诵，应该是最后一诵嘛。那这个我们就先不管了。但是下一句他说破有的执着，那你破有的执着，有不是就是生，生才会有吗？有是存在，生是现起啊，有现起它必定存在，有存在它也必定现起。那他既然要破有，要破生，那他怎么会说是不灭呢？假设是这样子连贯起来，他怎么是就是怪怪的啊？是不是？应该这样。对啊，是不是？因为你破有，那我们就讲不生，因为生是有嘛。那你这边怎么反而说不灭呢？龙树的不生不灭，那都是指无自性啊，它一定要跟这个无自性空相应嘛，是不是？它不是没有现象的生灭，它是生没有一个实在的灭。看这个苏老师的解释，苏老师他说，此处的不灭是指缘起相，那这个缘起相也是无自性，我们把它称作不生。那前面讲的正觉者说缘起不灭，他指的是缘起相，但是这样的解释是不是合理呢？众生见缘起相而执有，那执有的话，也同时执有这个灭。那所以要能够不灭，一样也是跟缘起有关嘛。那既然是缘起，就是不生。他是不是自信生啊？他这边不生就不是自信生，是不由自信生啊。他是由因缘所生嘛，所以他说先说缘起不灭。
让众生就这个缘起相，不灭的缘起相嘛，破有破生的执着。那既然破生灭的执着，那不灭，那也就不生，所以不灭亦不生。好像也不是很容易了解啊、哦 这个问题呢，我请教过几位法师啦，啊，他们好像也不太清楚。就整个来说啦，不灭亦不生，不生亦不灭，其实整个来说，其实就是没有那个自信的生跟灭嘛。不管跟生，不管讲生或讲灭，它就无自性嘛。不管讲生跟讲灭，它都是因缘有嘛，是不是？那所以它基本上应该是一样，但是它之所以这样把它摆在前面，是不是有别的用意？要强调什么？是不是有他强调的点？是不是？或者他强调的一个层面角度？只是我们还不太清楚。是不是？是不是这样？有没有？那不断亦不长也是啊。对呀、啊，都是破啊，全部都一样啊，从头都破到底啊。最终也没关系，所以你认为前后也没关系就对主要的重点。它的核心、它的宗旨精神能够把握住就可以了嘛。反正都要布嘛，这八个都要布。他不是一个是可能梵文的版本不一样，或者是说呢？好，梵文就讲不灭亦不生好了。那这样子，梵文本为什么要不灭摆在前面？应该有它的一个用意啦，有没有？是不是对于实在的灭，大家比较会执着，大过于对于实在的生，有一个实在的生。实在的灭，它比较执着，啊，断跟长也是啊，它断摆在前面，是不是说断的执着比较严重？那长的执着，相对的比较没有人这么执着长的执长见，比较执着断见，是不是？对，他就反过来，就对，他就是反向操作了。他就反，照理说你身破了，那灭不就跟着破？肠破了，断不就跟着破？破，就是相对的其中一个。生灭当中一个，长段当中一个，因为它是相对的嘛，一意当中一个，破了另外一个是不是跟着破？但是有一位法师他说他会提出，他会怀疑啊，他说，譬如说你破不生好了，破了不生，那有可能没办法破这个灭，就是你破生的。时有执着，
对于灭的实有执着，有可能还在，所以等于是每一个都要破了，这八个每一个都要破，只是在中论提出两个嘛，破身跟破去嘛，头跟尾啊。如实大师不是第不生摆前面，不出就不去摆前面，那不就是观因缘品破身，那观去来品破这个去的自信词吗？有没有？中论就只破八部里面的两个，啊，另外六个呢？那另外六个在哪里？是不是？也就是另外六个，是不是在其他品？假设你能够通达其他的25品，有没有？扣掉最前面的那2品，不就25品吗？你能够通达这25品的话，那是不是那六部也能够通达？是不是也有可能？有没有？因为观食品就关跟时间有关啊。那一跟一，哎，可能跟其他的有关嘛，跟某一品有关这样子。那你说来不来？还有不灭？那可能要对应一下，不晓得哪一品跟这个不来跟不灭有关。对这个问题，我们就存疑了。先把这个问题先放着了，先放在心上。放在心上的意思就是怎么样？当你碰到某位法师，你觉得他中观。他蛮深入的时候，有没有？我们卢梭法师不是提到他一个师兄弟，他能够整个中论背下来，有没有？他在上中论的课，不用看看课本，好像是一位如自备的法师嘛，我定还是如戒，不晓得哦。反正就是有一位法师啊，他就这么厉害。那或者你碰到他的时候，可以请问他，不灭亦不生，跟不生亦不灭有什么区别？是不是可以问他？不断亦不长，跟不长亦不断有什么区别？那你就可以问他吗？嗯。这是整个都是跟缘起有关啦。缘起不生，就是不灭是缘起才会有这个不生不灭。不灭亦不生，跟缘起正好反过来。假设它已经存在了，没关系啊，我。那你要把锁灭掉以后，我们就不会有。先暂时先告一个段落了，因为这个要把它讲清楚，说明白。也不是几句话可以说明白的嘛，是不是？你看，光是不生，他要几个偈颂来讲不生？四门不生，四缘不生，有没有？他要14个偈颂哦，有没有？观音品不是16个偈颂，他扣掉前面两个，他算是总的嘛，总标嘛，标中嘛。是不是？他扣掉这个标中这两个偈颂，那不是有14个偈颂？他用14个偈颂来破这个不生哦。那下一品呢？观去来品有几个偈颂？好像20几个偈颂哦。
我记得好像蛮多的，二三十个偈颂，它就要这么多。所以你光是破一个生的自性值，跟破一个去的自性值，就要这么多偈颂来解释，可见这个也不容易嘛，不容易一下子说清楚啊，是不是？所以我们就把它存疑，观去来评，查一下看有几个偈颂。好，他先提出来。你看，要讲中论的思想，你一定要把这前面两个偈颂讲出、提出来、提出来说明啊。因为这两个偈颂叫标宗嘛，标宗不就是它的宗旨、它的中心思想吗？有没有？也就是整部中论，它一定是围绕着这八句、这两个偈颂八句话，在讨论的。就是说，整部中论的思想，就是要引导我们进入这八部啦。他整个八这个整部中论，他就是有办法让我们破掉生灭长短依依来去的自性妄执嘛。他一定有办法啊。他一开始先把结论提出来，至于怎么达到这个结论，就是底下。第三个偈颂开始，一直到倒数第二个偈颂。他倒数第一个偈颂，最后一个偈颂是一个结论哦，就是结赞嘛，赞叹世尊嘛。那在最后一个偈颂前，一直到第三个偈颂后，有没有？第三个偈颂后，一直到最后一个偈颂前一个，整部中论，他就是要讲讲这八部啦，他就有办法让你破掉这八种自性妄执，生灭长短依依来去这个自性妄执，是不是这样？那你看有没有办法破啊？你看了老半天有没有办法破？中论500偈，那有很多注解啊，那也有很多法师在讲解嘛。也听了那么久了，有没有听了很多年了？那有没有破掉其中一个？那你就好好的去检讨一下。好 我所开示的教法，在世间一切学说当中，是最上第一的嘛。那这个是从教法跟学说来看，诸说中第一。那如果照角注一刮胡二，就是说法师啦，这两个解释就不一样了。佛说的，所以最上第一，不是别的。那就是因为佛把这个缘起，把它提出来嘛，提出来讲啊，有没有？佛说因缘就是缘起，所以这个因缘或缘起就是最上最低。好，那么佛依缘起来说法。那就可以怎么样，让我们众生怎么样达到什么？达到什么目的？或什么境界？或达到什么效果？就可以离一切细论而极灭，进入极灭涅槃嘛，极界涅槃呢？这是不共世间这些学术的，所以说能说是因缘，善灭诸细论。有没有？所以你说
这个善用来形容灭诸细论也可以吗？它可以善巧的让我们，它也很善巧方便的让我们灭诸细论也可以吗？或者你善把它断开，直接讲灭诸细论也可以啊，是不是？灭诸细论不就是离一切细论？而即灭，即灭其实就是善的含义啦，这样了解哈、哦，所以也是一样啊，就是这样子解释就可以把三灭诸细论很完整的来说明，就是能离一切细论而即灭，或者而就近安稳，而入即近涅槃也可以吗？或者入涅槃即近。好，挂我讲到八部缘起，就是中道的缘起了。它的挂五其实就是等同于啦，八部缘起等同于中道的缘起，这样子。那至于什么是中道的缘起，底下会说明吗？中道一般指的是什么？中道的定义是什么？阿含经里面提到中道，它是什么样的含义？不落两边嘛，是不是？不落于苦的这边，也不落于乐的这边，不落于有的这边，也不落于无的那边，是不是？有没有有无，或者不落于长，也不落于断，这个叫中道啊。啊，但是也不是这两端的中间哦，它也不是长跟断，或者一跟一，或者有跟无的中间，它只是说不落于这两边啊。那一。他是举这两个做代表嘛，两个相对的这两个，那也包括两个相对的这两个的中间的一切嘛，有没有？就是跟长段好了，跟长段有关的一切，那是不是也都能够破？跟一跟一有关的一切，他也要破，也都能可以破啊。跟有跟无，因为阿含经讲有跟无嘛，不有不无的中道嘛，或者这边讲的不生不灭，生跟灭之间，哎，一样破，所有的自心妄执，缘起是佛法的重要嘛，它是佛法的最主要的核心思想。而且讲中心思想，或者讲宗旨嘛，宗旨意趣嘛，是各部派所公认的，但解说上就不一致啦。像各部派对于缘起他的看法，那不是有讲业果缘起，还有的是讲六大缘起啊。依着六大缘起一切，对啊，人事物有没有？地水火风空事，这也可以作为缘起的解说嘛？或者是说，哎，大圣有阿赖耶缘起，有没有？是不是唯识家是不是讲阿赖耶缘起？赖耶缘起啊？那它也缘起，又可以叫做什么？分别自性缘起。阿赖耶识当中是不是有种子？那个种子，每一个种子都有它的自性啊。就是这个眼识的种子才能够生眼识，耳识的种子才可以生耳识吗？有没有？这一个对一个啊，各有各的自性啊。所以叫分别自性缘起，或者叫爱非爱缘起嘛。
爱非爱，是不是？唯识的学说也是很严密啊，很严谨，很精密了，很精细，很维系就对了。但是以中观家来看，唯识的思想呢，可能也有一些问题了。以中观的立场来看，可能会出现一些问题了。比如说，唯识家不是主张同时三法同时？三法是哪三法？本种，还有现行，还有心种，这三个嘛。他认为本种升起现行，这个是同时的，就是能生的是本种本有的种子啊。那么，因为有本有种子，所以它可以起现行。他认为这是同时。那起现行之后又回熏，回熏之后会变成什么？新种，新的种子啊。跟就回熏回去，就产生新的啊，它原来没有的嘛，是新的种子。比如说，你还没有造业之前，你跟造业之后，哎，不一样嘛，类似这样。那么他认为，现行熏回去的那个新种也是同时的，也就是能熏的现行跟所熏的新种，他认为是同时的啦。所以，能生所生跟能熏所熏。哎，中间是不是有一个重叠？是不是现行在那边？现行刚好跨两边，现行又是所生，然后又是能熏，有没有？现行是由本种去升起的嘛，但是要它又就熏回去的话，熏回阿赖耶的新种，它又变成能，它本来是所生，变成能熏，有没有？是不是这样？它是在跨在中间嘛？但是你说同时的话，那到底是这个现行已灭？还是现行未灭，是不是？或者前面的本种是以灭未灭的时候来起现行，还是已经灭了，完全灭了才起现行？完全灭了，你怎么起现行呢？是不是？了解吗？就是说，既然产生一个所生，那是不是这个所生就取代了前面呢？就表示前面灭，后面生。啊，能熏所熏也是啊，由所熏来取代前面的能熏嘛，是不是？这应该有个次第。也就是说，唯识家要建立这种相续，就是因果相续这件事的时候，他是用这种能生所熏、能生所生跟能熏所熏同时，用三宝同时来用这个理论来建立起相续啊。但是以中观家来看，哎，所谓的相续是不是要有前后才谈得上相续？你没有前跟后，你谈什么相续呢？你既然是同时，那同时就是同时，就也没有前没有后啊。啊，相续应该是由前到后这样子下去嘛，
由过去到现在到未来，大概这样子一个时间流嘛，时间的流动，是不是？对，也就是说，从唯识家的立场来看，他想要成立相续，反而就没办法成立相续了。中文来讲有相续，那个是无常的相续，但是若以唯识家来讲，哎，好像又变成一个有自信的相续了。那有自信就永远是这样，那谈什么前后，谈什么相续呢？这个在《中观经论》好像有提到这个论点嘛，这个观点，在第六好像第六章第二节讲不的时候，有一章他专门讲不嘛，八不，那其中一节就专门讲不，那不的话是不是有牵涉到不依不异不长不断？好像在讲不长不断，跟时间有关的时候，那导师就提出唯识家的看法，他就是要破斥唯识家的这个理论啊，三法同时的理论啊，这样子。所以你要破人家，你对人家的，你要破。那你要对于所破的思想，是不是也要了解？不然你都不了解，你怎么破呢？你从哪里去破啊？是不是？你不能莫名其妙就破啊，人家又没这么讲，或者人家不是这样主张。你对外人或者其他外道等等，或者有所得的小圣或有所得大圣，他们的主张要有一个基本的了解嘛，你才能谈得上反对或者破斥啊！你都不了解，你谈什么呢？这个都要透过一个所谓思辨、推论的一个过程，这样子。好，我们先做回向啊，请合掌，愿以此功德，普及于一切，我等与众生，皆共成佛道。